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長中鳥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林下潮濕草地。古嶺尼蘆，香港原生植物。連座紫金牛，香港原生植物。紅紫珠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紅紫珠，對節樹根，性味功能，葉及嫩枝，微苦，平，涼血止血，解毒消腫，根辛苦，平，涼熱止血，驅風止痛。包薛蘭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受保護植物，中藥名黃花獨蒜，性味功能苦、甘、性寒，補肺止咳，清熱解毒。猴歡喜，香港猴歡喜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，單葉互生。牛膝菊，外來植物，中藥名向陽花，性味功能味微苦，澀，性平，清肝明目。杯燕，金鈎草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中藥名杯燕，性味功能苦，性涼，清熱解毒，活血散瘀。江板龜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枝幹有刺，中藥名江板龜，性味功能酸、苦、平，利水消腫，清熱解毒，活血化瘀。梭羅樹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柄頭尾腫脹。疏葉卷柏，香港原生植物。假芒萁，香港原生植物。白花圓鈎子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三出覆葉，單葉，枝幹有刺。